弟，你有感受到海风徐徐吹来吗？没有。那你知道铁达尼号为什么会沉吗？我知道。因为男主角把螺丝弄松了。那我们欢迎下一首《马的天边》。马的天边。还有人要吗？卑斯山上的卡加布列岛监狱，里面有喝到饱的高级矿泉水，所以至今没有人逃狱过。他是海绵宝宝的邻居章鱼哥的邻居派大星，他犯了滔天大罪，因此在2020年8月7日入狱。是不是很好奇他犯了什么罪呢？我杀了一个人，就用这个拇指。监狱里最小的囚犯蜡笔小新，因为时常咕哩咕哩地摇动屁股，犯了动作低级的罪，而在5岁生日时入狱。我的动作一点不低级啊！而在今天，又有一名新鲜的囚犯要入狱，他因为歇斯底里的尖叫吵到邻居的狗，被整个社区集体提告。警察！对，我们这以后，连续两场，集合完毕，上去以后，开始行动，杀气！报告班长，昨天晚上没睡好，现在头都不得了啊！我管你睡好没睡好，出头上班照样跑。报告班长，出空的溜到府里上，破到连长，叫我回来找班长报告。摸鱼摸到大白鲨，看你以后还敢不敢乱搞？报告班长，大炮的声音太大，自然有对营区找厕所，棉花塞着耳朵当把柄，保证让你不害怕。那我出去了，我们在这等着。哦，讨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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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何大师，你也在生气吗？对哦。你在气什么？我看不到我的额头。全都是你让我罪感和情节，我快要得神经病了。我的人生是出烂喜剧，我要想办法出去才行。好吧，教练秀，教练秀。你缺乏节奏感呢。我完全抓不到节奏，我控制不到节奏，我抓不到节奏，我抓不到节奏，抓不到节奏。没有了，来我们吧。我可以自己一个人逃狱的。现在是个好机会。现在开始了，耶！我是大夫，我是孩子王，我是天下无敌的孩子王。我现在可以上位了。从
错啊！高大了。拔萝卜，拔萝卜，嘿呦嘿呦，拔萝卜。有一上被抢到，喂，起床，搞什么鬼啊？钥匙还敢乱丢啊？怎么办？现在要怎么拿回钥匙？怎么办呢？走了，你叫他还来哦。那是我们的钥匙。对，没错。但是啊，不对，放手！快点放手！都跟你说了干什么？不要再听你的借口，都跟你说了放手，从今以后不再让你欺负我。你们这群人是怎样？搞定。难道我们真的永远都出不去了吗？让我来试试看。芝麻，开门！我已经尽全力了，可是他还没有开。不可能，太诡异了。你们干嘛？等等，我想引开他们的注意。我来救你。你受伤了，你君の虜になってしまえばきっと。哎呀，小雪莲，那是爱丽丝。你们给我站住！擂在沙石的心很大的对立，眼睛听懂口令，无可救药的中二病。不要过来！不要过来！你们一定以为我很笨吧？你永远捉不到我。离开不想和你受一样的伤害，早已学会溺爱，一而再，再而三，三而再的错怪。那我要回家得小心点了，妈妈。警卫，他们人呢？我不知道。还愣着干嘛？去追啊！你现在太没有责任感了。带我走到遥远的以后。这代表你们以后都听不到本大爷的歌声了。我想大家都会觉得很寂寞吧。接下来的2个小时，我就要来演唱我的成名组曲。我是大鼓，我是孩子，我是天下无敌的孩子。可恶，又跟丢了。怎么办？哎呦，没关系的，休息一下，喝口水吧。谢谢。给我一杯忘情水。咦，我怎么会在这里？啊，对了，典狱长大人，我带你去个有趣的地方。啊，哦，好啊。看来我们也是可以干大事的呢。干大事我干大了，你的音乐是我干大了。你这是一个疯子，你完全失控了。哎，先不要嘞。就说了先不要。就说了先不要。我成功了。我好爱你。他真懂我的心。现在我要。
就会很美好了。那我变瘦了。哎，瘦，小夫嘞？